的是就是我们麦克风声音在大。先说的一点就是，你知道唱盘是可以调整速度的，所以我可以把这首曲子放慢，也可以把它让它变得快。我现在是把它放到 +3， 也就是说它比原本的那个它压的那个速度要来得快，它原本的速度是这样子。在那个年头，1989年，这个算是快的。现在来说的话，那算是慢一点。所以我现在比较把它放快一点，大家才会觉得比较有那种跳舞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这首曲子为什么那么的有革命性呢？因为它其实你听它有很多不同的一些声音进来。然后其实听起来很多这些声音呢，其实蛮风马牛不相干的，一下子一个然后一下子就好像有个警车的声音，哇，很快，然后又很多什么耶，好像都是不同的人讲。这种方法呢叫做 sampling， 我们中文的叫做取样。那取样这种方式来制作音乐呢，真的可以说是从电子音乐出现，尤其是从像是 house music 这样的出现的时候，开始变得比较被接受。那么就是说，从这个地方抓出来一个声音，从那边抓出来一个声音，然后把它拼凑在一起的时候，大家会觉得这很酷。那这是怎么样来呢？就是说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种新的美感呢？后来我在想，其实说实在的，我们现在在现在的生活里面，我们来听音乐，我们也是一样。因为现在音乐太多了，现在声音太多了，你可能走在马路上面，随便一个车子经过的时候，哇，你可能会听到某一首曲子的某几个小节而已，对。或者你在逛商店的时候，你走过去，你在逛马路，这个地方放出来，这个商店放出来一首歌曲，那个商店放出来一首歌曲，所以其实我们的耳朵总是时时刻刻都是在取样。那么像是 Mars 他们所做的这件事情，就是把很多阿里不达的一些东西全部都把它丢在一起，然后给它一个节奏，然后形成了这首曲子 Pump Up the Volume。这首曲子呢，现在其实听起来还是非常非常有感觉哦。其实我觉得它还是有一种蛮现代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大家现在听到这首歌曲还是 OK，you know。我觉得不亚于现在很多我们现在所听到的 dance music。然后其实蛮无厘头的，你看突然出来一段这种中东的这样子的这种 sample， 感觉很奇怪，不过真的我觉得蛮酷的。OK， 然后呢，过2年之后我就去上大学了。上大学之后呢，我真的开始收集唱片的这个习惯，真正开始。因为我那个时候我去参加学校的广播电台，那学校广播电台在那个时候呢，大家都是用黑胶唱片，你看 CD 也有，就比较少。那在那时候我们是走进去那个 radio station 那个后面的那个房间，那个仓库里面呢，真的就是从地面到天花板全部都是满满的哇什么的，然后都是那种。就是那种旧的那种纸板的那种味道，是你的成千上万张唱片。所以那时候我进去的时候，我真的像到了一个宝藏库里面一样。然后在那个时候呢，我们每一张唱片，新的唱片进来的时候，在我们的学生电台里面，我们都有一个习惯，我们在上面贴这样子啊，因为这样子方便找。为什么贴这样子呢？当你把它直放在一个 box 里面的时候，你这样子翻的时候，你就直接可以看到它的名字。然后呢，我们不同的 DJ， 我们每一个是 radio station， 就我们有不同的时段的 DJ， 我们都会贴一个纸条，然后在上面听完了这首曲子以后，我会写下我们的评语。那这张 vinyl 它其实应该是保留在这个我们的广播电台的，应该是保留在学生电台的。可是因为后来我们就是有那个清仓的一些拍卖的时候，我就把这首曲子就买回来了。那这首曲子其实也蛮有意思的，因为它也算是在 house music 非常早期的一个实验品。
在那个时候有一个 DJ 叫做 DJ Little Louis。那么就当 House Music 刚开始红起来，像是 Mars 这张唱片开始大卖的时候呢，东西蛮不错的，所以我们来投资一些钱来栽培一些比较有潜力的 DJ 好了。那在那个时候 ，DJ Little Louis 就成为了其中他们所挑选的一个 DJ。那只是呢，他后来做出来的东西呢，让大家蛮跌破眼镜的，因为他做出来完全就是一个艺术品。然后他这张黑胶呢，完全就是用黑胶来讲一个故事。他讲的故事呢，就讲他自己女朋友的故事。那他有一个女朋友。